还有另外一边是天涯比邻，它是有关于学生出国交流的资讯，介绍校园历史，落落大方，毕业不失业，是最代表牛淑平的一句话。四年前就决定往媒体公关产业发展，努力争取公费生的资格。我在学校里面就奠定了很好的基本功，像是有导览啊，或者是跟真善美食博合作，甚至是去撰写新闻稿，也上了各大的报纸。那这些出现率都是大家对我的肯定。同样优异表现，慈大附中小学部六年级的许其恩模仿起校长姐姐，惟妙惟肖，而他还有一身武术功夫。从小我就是有点不明白互相帮助是什么，但是当我来到慈小的时候，就会看到许多同学就会很亲切的跟我打招呼，然后就会互相帮助，然后让我体会到慈小的人文教育。慈济教育之夜从2017年开始举办联合国实习计划，好表现更在国际间崭露头角。参加青年大会的时候，因为那时候都是跟我们年龄很相近的年轻人，或者比我们更小的，然后他们很多都是已经是很多国际组织的青年代表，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很多，就是他们现在都就是比我们做的事情还要更多，就是看了会想要跟他们好好学习，就是觉得我们慈济的青年代表也可以跟他们做的一样多。面对毕业后的人生选择，这群学生不论年纪大小都早已立定志向，让他们面对未来一点也不迷茫。台视新闻杨杰婷、邓明仪、花莲报道。